火车站的搬迁仪式在鼓声中热闹的开场，陈总统和谢市长以推动铁路板车的方式揭开了为期14天的迁移序幕。3500吨的身躯缓缓地移动，左营高中的舞者也在凹槽广场翩然起舞，拉起了红纱，象征迁徙的过往的记忆和文化传承，当然也是高雄市三铁共构跨越国际的开始。今天台湾的全球社区竞争中间，上界有特色、上界有竞争力的文化社区。典礼结束之后，火车站并没有停下移动的脚步。工作人员不断地调整8具油压推进器，过程是相当的严谨，而每一分钟才移动不到1公分，相当的缓慢。但透过我们长时间从高空和地面所拍摄的压缩画面，可以真切地感受到火车站确实是在移动的感觉，而标尺更明显地指出了行进的距离，14天要移动82公尺，每天至少要移动6公尺，而第一天就进行顺利，移到了10公尺的位置，令工程人员相当满意。华视新闻，华阳郡冯亚伦高雄报道。